这个轮胎都没有打胶水，这个真空嘴怎么就会加快老化，导致慢漏气？那我们把这个胎片给压下去，看一下到底什么原因。你们看，这轮胎里面的很干净的，完全没有打过胶水。但把旧的真空嘴一拔出来，有这个白色样的、这个白粉一样的东西，一定要清理干净，要不然装上新的真空嘴，它也会慢漏气。这是什么情况导致这种情况的？谁来分析一下？